想要来讲，咱台湾有适合大无？外国人安怎看台湾呢？有一个住伫台湾的日本作家，伫面册发文章，点出着11点台湾比日本较适合大的优点。第一点就点出着台湾的人情味，对台湾的医疗甲工作环境嘛真恶老，引起着袂少网友的回响。专家来分析，台湾甲日本拢有家己的优点甲缺点。讲日本嘛有真侪值得台湾学习的所在。另外，潭风景区是国外游客来台湾一定会去的景点。若讲真实的，台湾伫咧外国人心肝内，若适合旅游，嘛真适合住。百里不同风，十里不同俗。在国外，你觉得他们做得很好的，你可以把它学起来；那如果觉得他们做得不够的，你可以自己要引以为戒。长期住伫咧台湾的日本作家、日本人学者上，就讲台湾有在意的优点。第一就是人情味，人情好斗阵，佮俄罗医疗和公共系统化，和台湾有身份证号码。日本是这几年才开始有。另外，参加选举的比例真悬，国际语言嘛真强，甚至是注重过去文化。政府办代志速度真紧，用稳力强。嘛讲到工课，若是伫咧日本社会做一摆若失败，人生就真歹过。尾仔就是便利商店服务是真利便，交通比较乱。然后有些人比较没有公德心啦。那日本就是他们就是很干净嘛，然后大家很守规矩啊。我觉得要看都市啊，对，比如说东京的话，可能就真的很繁忙啊，就觉得很紧张这样子。但是其实台北这几年，我觉得应该也差不多了。网友反映拢真热，有人讲观光和交通台湾需要大改善，有人讲真侪人拢是有好煞唔知通小补，佮有去日本的台湾人分享家己经验。伫日本做工课真久，有介意日本的真侪所在。到了台湾的银行办代志，对日情亲切，都感觉真没关系。你来台湾旅行，跟到日本旅行，你会发现你在台湾旅行，台湾人对于外国游客的热情的那种招待，还有对于外国游客的那种发自内心的就是关心和热情。当然嘛，真侪台湾人敢若看家己欠点的所在，拢感觉国外月娘圆个水。上重要的是，嘛是要欣赏别个各个优点，安尼咱台湾要进步才会紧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